虽然我们经常打架、吵嘴，但好像还真的从没有感觉过厌倦。2008年，中国七年前，徐娜和她的丈夫，当时民间知名的音乐人于宙，一同被抓，羁押于北京通州看守所。几天后，于宙死于看守所，徐娜被判刑3年，至今她没有看到丈夫的尸体，不知道死因。法轮大法明慧网报道，去年7月19号，中共在北京多个区搜索绑架法轮功学员，徐娜、李宗泽、李立新等13人被抓。报道说，这次绑架行动由北京市公安局国保大队及东城区公安分局策划，共动用了数百名警察。今年4月24号，大陆维权律师梁晓军发推说，包括徐娜在内的11人已经被起诉到北京东城区法院。当局起诉他们的主要原因是在网上发疫情期间的照片和文章。梁晓军还说，其他几位年轻人都是法轮功学员，当局已利用某教组织破坏法律实施的莫须有罪名，先拘留后起诉。中国政法大学国际法硕士赖建平说，当局起诉他们的理由不仅毫无法律依据，而且严重侵犯人权。无论是信仰还是发帖子、发照片，这都是公民的基本的自由人权，这是由联合国人权保护公约、国际人权宪章以及中国共产党自己的宪法已经，公民有信仰自由、有言论自由，都不构成任何的违法或者是犯罪的行为，这是他们的基本人权。徐娜在海外的友人也为徐娜和先生遭受的迫害打抱不平。徐娜是一个非常善良的人，2008年她的丈夫于宙也被迫害死了，到现在为止于宙的妈妈都不知道于宙已经没了。徐娜海外友人小玉认为，法轮功学员不只为了自己修炼做好人，在疫情期间徐娜拍摄画面也是为了传递真实情况，属于正义之举。确实这么多年了，他被迫害了这么多年了，进进出出这个监狱，所以我们都很担心。但是呢，他做的事情呢，没有一件是我们觉得有问题的。徐娜出生于吉林省长春市，毕业于北京广播学院，2001年被判刑5年，2007年参加中国油画学会主办首届中国青年百人油画展，静物获优秀作品奖。2008年再被判刑3年。2011年出狱后持续作画。据明慧网报道，这次与徐娜一同被起诉的10人有多次被迫害的，更多的是90后的年轻人，许多是知名高等院校毕业的研究生、大学生，还有画家、艺术家等，都是国家的栋梁之才。杨小姐呼吁那些在中国体制内明白真相的人能够帮助这些善良的法轮功学员。大家都知道法轮功到底是怎么回事儿。我认为国内的体制里面的国保也好，警察也好，参与起诉他的人为自己考虑一下，你们是知道真相，是应该对这些善良的普通民众是不是应该做一些保护，也是在保护你自己。徐娜2021年曾受邀参加台北艺术展，她在画册自述中说，我能懂一点，画面中虚空的那部分往往决定了画面主体的实相，如同我们已知的现实往往是被我们未知的看不见的东西所决定。梁晓军说，徐娜作为一个画家、自由撰稿人，她的学识、她自身的悲惨遭遇和坎坷命运，带给她一种深敛于内心的睿智、良知与勇气，期盼外界持续关注他们。